Hello，大家好，我是妙招小哥，欢迎大家收看我的视频。很多人都患有长期咳嗽和多痰的问题，常常都会感觉喉咙痒、喉咙有痰，用力咳都无法把痰咳出来。长期这样咳嗽，不仅会对喉咙、肺部等造成伤害，还会对健康造成影响。今天小哥这里就和大家分享一个止咳化痰、治疗咳嗽和治疗多痰的小偏方，只需要用到家里常见的鸡蛋，就可以把咳嗽停下来，也可以起到化痰的作用。常常咳嗽多痰的朋友们，大家一定要学起来。喜欢我的视频的朋友们，希望大家可以点击赞和订阅我的频道哦。今天这个小偏方称为糖油鸡蛋，我们只需要用到1粒鸡蛋、少许的白糖和1汤匙食用油就可以了。首先把鸡蛋打入一个小碗里，不需要搅拌，然后加入白糖和食用油。好的，接下来呢，就把它放入蒸锅中蒸煮10到15分钟就完成了。好的，每天晚上睡觉前趁热把它吃下，连续数天坚持吃。如果是长期顽固的咳嗽和多痰，大家就可以多吃更多天。常常吃糖油鸡蛋可以起到滋阴润燥、止咳化痰等功效。吃蒸鸡蛋具有滋阴润燥、去除燥热、养血健脑、润喉止渴等功效，而加入了白糖和食用油，可以提高其滋阴润燥的效果，帮助治疗咳嗽和多痰的作用。但是大家要注意，如果发烧腹泻期间不宜吃鸡蛋，以免造成腹泻和腹胀更加严重，建议大家等身体康复后才使用。今天这里和大家分享的这个糖油鸡蛋治疗久咳多痰的小偏方，大家学会了吗？是不是长知识了呢？希望大家都学会了。常常咳嗽的朋友们，大家不妨试试看吧。喜欢我的视频的朋友们，希望大家可以点击赞订阅我的频道哦。谢谢大家，明天见，拜拜。